因为战争，然后咱台湾即马开始搁较讨论这兵役的改革，时代力量党是来开第一枪，要求要延长军事训练的时间，征兵的制度恢复做一年。啊，民众党甲国民党拢支持要延长，民进党这边是也认为讲有讨论的空间，啊，不过嘛要考虑到这国家整体生产力。面对绿色爱的入侵，乌克兰的人民做伙起来反抗，捍卫家己的家园。目前台海情势紧张，同款要自立自强。不过，咱国四个月军事训练一个制度，从实施以来就一直有争议，防止机关无法度正做战略。时代力量批评讲，这是错误的募兵政策，点出三个问题，包括召集化地区相比兵力的兵员无够，要求延长军事训练的日期，征兵制度恢复做一年。从陈水扁到马英九到蔡英文总统，台湾从征兵制走向募兵制，变成现在只有四个月的军事训练，这是一个对的方向吗？这是一个负责任的态度吗？立委讲，在拍破做兵是伫咧浪费生命这种刻板的印象，全面改革军事训练甲教条的内容，要求朝野党态爱表态。针对这点，国民党甲民众党支持延长任期。民进党认为讲，兵役的制度会当讨论搁较快嘞，不应该限制伫咧国防的层面，应该考虑国家整体生产力，包括整个国台湾的整个人力的结构、就业市场等等哈。如果说因为少子化的影响，然后又继续采行所谓更大时间、更长时间的这个征兵的话，那会不会排挤到整个国家在生产力的部分？所以它的面向很广，那绝对是一个讨论的议题。那兵役制度有真侪爱检讨的声音，国防体系嘛需要大大来改革。立委建议讲，把女性纳入去多元参与的管道，除了伫个前线作战、军事知识、救护技术、防灾训练、作战策略，拢需要纳入去国家整体的国防规划。不是只有拿枪的步兵，然后在战场上展现狭隘的体力上的或是战斗力，包括说军事的知识、救护的这个技术、防灾的训练、作战的策略等等，都应该纳入国家整体的国防规划。现在的各种的军种啊，也有各需要各方面不同的人才，我觉得不分性别。乌克兰实施休备军人的调集令，利用休困日做战术的训练。有位认为讲，这值得正做参考。因为中国对台湾唔那是军事手段，全民国防都要透过日常坐解课程，才会当建构人民的防卫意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